人总是在小的时候盼望长大，但到真的长大了，又会怀念童年，真的非常矛盾。那一切起因到从前阵子我在搬家的时候，从老家的电视柜里翻出了一沓布满斑驳划痕的光碟说起。这些光碟陪我度过了一整个童年时代，里面的内容放到现在来看，或许画质显得粗劣，或许剧情显得非常中二和直给，但是不可否认的是，那些身着皮套的怪兽真的让我那时候看得紧张万分，而且对应的那一个个从未失约的英雄们，也构建了我人生最初认知里面的正义还有光明。于是，在那段时间，我突然萌生了一个很文艺复兴的念头，在现实中把我很喜欢的一个游戏角色，也用皮套的形式给做出来。我想做一个大家伙，那就是《原神》中公子达拉利亚的那个魔王武装。然后我就把这个项目和008说了，然后他也非常兴奋，他想再设计一套钟离的铠甲，然后就真的埋头去和他的团队去设计了。虽然一开始我觉得听起来挺离谱的，也不是很靠谱，但是当他的团队把这个设计稿拿出来之后，我一看，还真像这么回事儿。所以最后，我们连同008的炎帝铠甲设计图，就一起把它交给了皮套老师来制作。从拿到这个设计3视图之后，再开始建模，到制作模具，再到上 PU 树枝，再反复晾干。制作老师半个月就没有睡过一个完整的觉。所以最终在这间神奇的小屋子里，皮套终于进入到最后的打磨，还有修边、喷漆、上色，再到组装。感谢光影哲学工作室、墨鸦工作室，还有雪萌工作室对本次皮套制作的辛苦付出，而他们最终的样貌，真的是让我一点都没有失望。现在皮套也有了，人也齐了，那就是时候让我们的团队一起来拍出这个让公子和钟离这对老熟人在现实世界里痛快的再续前缘的片子了。突发新闻特别报道：今天下午，位于东经121.4度，北纬31.1度，城南区又爆发了一场4雷暴。相关调查组已经赶往现场进行调查。劫眼之力重现人间，未知的危险不断逼近。那沉睡的武神之心，是否会在此刻苏醒？为加紧侦破近来多起不明元素力爆破的原因，各项紧急预案已经启动。再次提醒广大市民警惕人身。这阎王爷啊，是指望不上喽。劫匪行传到我这一带，可不能出什么漏子呀。我管你是元素人还是异能人，谁要是敢来我这儿捣乱，看我不削了他！一晃数年，这些个物件可都有好些个年头了。客官又来了，您看我这儿这么多的物件，有哪些个是您能看得上眼的？您啊，尽管说。这件礼物买得恰合时宜。值得一买，不买可惜。那您可选好后来账台边付账啊。王伯，劳烦把这件也算上。算上你之前买的那么些个物件啊，现在总共是9783万摩拉。数目不大，可再记。老板可知钟离先生的一贯作风，可真是让我好找啊！难道这一大笔账都打算记在我北国银行的账上？好啊，既然你为此而来，那我就却之不恭了。哼，先打赢我再说吧。朋友，请关掉你的远光灯。快出去！我跟你说，我这儿的物件这么金贵，要打出去打去。既然你执意要战，那么输家请客万明堂，怎样？那叫是逆驾不露奸商。
相比今日城南的你，弱了不少。放弃统一自己国度的神，都只有这点实力吗？拿出你的全部实力，与我公平一战吧！既然你想要公平，那我就给你个公平。请问您对昨天的爆炸有什么印象吗？印象啊，哎，那个公子啊，不对，我看见了，是2个人，哎，一个呢跟那个神像很像，金光闪闪的，还有一个呢腰间有着光一样的腰带，老吓人了。老板，你们这里是只提供筷子吗？为了习惯切磋后的美食犒赏，你可得好好练练筷子功夫了。不用你教，我自己来。算了，只要好吃，我都没意见了。连日来，关于不明元素力的真相终于浮出水面。嫌犯自称愚人众执行官第11席公子，谈及种种恶劣行为，他自称只是为了寻人切磋武艺。不管真实目的如何，北国银行将为公子的不法行为支付天价。刚才的片段你看完觉得怎么样？如果你想看完整版的话，可以一部 P2。那整个故事的大背景，我们设定在古今交汇的赛博朋克的都市，然后在片中楼宇林立间耸立这种高大的7天岩神像。在这个故事中，我们延续了阎王帝君陈氏仙游的设定，而公子依旧作为愚人众第11席执行官，一个时而俏皮、时而城府的可爱反派形象，还有他逃脱不掉的这个钱包的命运。而由于每个角色都是玩家脑海中近乎完美的想象，所以我们在能力范围内筛选了很多的演员，反复进行了多轮的试戏，还有定妆。在人物服装上，我们也没有完全复刻原画，而在现代感的服装上，再加入一些原角色的这个重要元素，再来进行改良。虽然肯定还是会有不少差距，但是我们只是希望能够和各位心中的这个人物形象稍微贴近那么一点。虽然早就听说过，相比于同等体量的网剧和电视剧，拍特摄是一种相对吃力不讨好的行为，但随着拍摄流程的推进，我们才愈发深刻的真正体会到了这一点。就除却皮套的定制，我们也为人物设计了脑洞大开的变声器，而场景的置景陈设上也有非常多的细节需要填充。那结合游戏原画，我们定制了很多特殊道具。那如果你是喜欢漂泊在璃月的玩家，肯定会对解翠行还有万明堂这些名字有所印象。那剧情需要的重点道具更是不在话下。就在开拍的前一晚，我们的美术和道具老师沉沉了整整1晚上，这才有了开篇那个引得酷爱买的钟离驻足榴莲的古董店。那如果你再仔细看的话，也许你会注意到一个个承载了我们童年梦想的特摄道具，也都是在其中。你可以再去看一下。那如果说服化、置景还有文戏是氛围的烘托，那么皮道打斗就是全片的亮点还有精髓。那钟离和公子其实是由4位演员来共同打造的。早在开拍前1个月，2位武行老师就投入进了打戏的动作设计还有排练。由于和导演分隔两地，一开始导演和武行老师的线上对话，就是这样的。
哎，老师，咱们那个动作设计啊，就怎么样了？这个拍摄日好像也没几天了，每天都搁这练呢。那个人物设定和性格你们吃透了吗？就要不要我再跟你们再讲一下？就这个钟离还有这个公子啊，他们其实是中国人一俄罗斯人呗。你要这么理解也行。所以啊，我是希望这个人物形象啊，就更加有丰满、有张力一点。就人物在打斗的时候啊，就既要有原画的那种帝王之气，那种主角光环，也要有那个中西方招式差异化的那种艺术化的体现。哦，那10分钟以后，动作指导发给我们的视频是这样的。好嘞。当一切准备就绪，拍摄现场虽然还是免不了困难重重，但一切都在主创们的期盼下有条不紊的进行。在烈日灼热的阳光下开干，然后区区只有10来平的场地，一整天却蜂拥着庞杂的剧组人员、机器，还有堪比浴霸的灯光，就每一寸空气里都是黏腻的汗味和大家疲惫的喘息。而在拍摄场地外，另一组人也没有闲着，就武行老师一遍又一遍地熟悉场地、实景演练，一有空就拉上演员来教习动作。当夜幕逐渐降临，古董店的暖光仍未熄灭，无数繁忙的剧组人员依旧在街道上来回奔走，而此时夜空上方也拉上我们的人造月亮，就那一瞬间你会觉得非常恍惚，不知道你自己身在何处。等到回过神来的时候，我看到武行老师已经在大家的帮助下一层一层穿上了这个厚重而又繁琐的皮套。当他们站定在蓝紫色的这个霓虹之下，我想我已经见到了我心目中的魔王武装还有炎帝铠甲应该有的样子。那时间在激烈对战声中快速流逝，一晃眼就已经到了深夜，而夏夜的晚风也并不凉爽，更何况2位武行演员被厚重的皮套包裹得密不透风。每当导演一喊 cut， 我们回看素材的间隙，皮套里的2位演员就像瞬间被抽空了力气一样，就得立刻被工作人员搀扶着坐下，然后拉开面具才能吹风透气。就只短短1晚上，公子的武替演员就中暑了2次。但一说准备，2位演员又得立刻摆好架势，在深深气势十足的呐喊之中，继续进行他激烈对战。我不知道他们是凭借怎么样的意志支撑下来的，并且我记得那天下午拿起他们的面具的时候，才发现面具里面的视角是这样的，就这样的视野在黑夜里打斗，我心里只有敬佩。然后渐渐的，清晨的阳光就升起来了。虽然我以往也经历过不少的拍摄，对这样的制作流程已经习以为常，熬个大夜也不算什么，但这2夜的经历对我来说却足够如梦似幻。我想起我看过的一句话，就特摄是一种将现实中不存在，或者即使存在也很难记录下来的东西影像化的梦幻技术。而我从一时兴起的个人行为，直到和整个团队一起共同敲开了这扇梦幻的大门，最终得以重新踏足回到那堆破旧光碟背后的童年世界。我真的好想念那个时光。看着月影床下屹立的铠甲，我不禁想到，我已经有好久没有在荧幕上看到过特摄英雄了。随着现代后期技术的突飞猛进，他们似乎在一夜之间就都集体谢幕了。那我想，那一个个性格面貌百态的特摄英雄们，大概是只属于我们那个年代的浪漫礼物吧。那我不敢说这条短片有多么动人或者多么令我满意，甚至相反，它有很多的匮乏、很多瑕疵，还有逞强的地方啊。因为我已经长大了，虽然很不愿意承认，但是我最纯粹的想象就在这么一点一点消失掉。这是一个所有孩子成长必将经历的一个过程。总有一天，我们都不得不去和名为现实的怪兽战斗，也总有一天，我们或都将面临着长辈还有朋友的质疑：为什么你还喜欢游戏、动漫、特摄这种小孩子看的东西？但请记住，有一件事情从未改变，我们都是自己的英雄。